今度さん。从前，从前，这里住着羊妈妈跟7只小羊，它们住在森林的房子里。羊妈妈很爱她的孩子们，会不计一切代价保护他们。她教会小羊们很多生活经验。每个孩子都非常可爱，4个女生，3个男生。有一天，羊妈妈要去一趟市集，卖她做的奶油。她必须离开家，留下孩子们在家。我亲爱的孩子们，我要去市集了，不要随便对陌生人开门，要注意安全哦。好的，妈妈。你回来的时候，让我们看看你的脚。如果我们认为是你的脚，就会开门。羊妈妈给每个孩子一个再见吻之后出发了。这时候，有只狡猾的大野狼在森林里闲晃，找寻简单的猎物。大野狼躲在树后面，耐心地等待着羊妈妈离开房子。当羊妈妈离开后，他就上前敲门，他要利用这个机会。是谁啊？亲爱的孩子们，是我，你们的妈妈。我买了很多好吃的水果，快点帮我开门。嘿，等等，我认得这个声音，是大野狼的声音。大家记得妈妈说的吗？大野狼有低沉的声音，亲爱的孩子们，小心不要搞错哦，不然大野狼会吃掉你们。大野狼没办法进门，他又试着敲了敲门。这次他用很细的声音假装他们的妈妈。亲爱的小羊们，我被关在外面，快来，快帮我开门！我好累，买了好多食物，为什么让妈妈在外面等呢？这声音听起来像妈妈，但是我们要确认。妈妈，请你从门下伸出你的脚，记得我们说的吗？要让我们看你的脚。所以大野狼伸出他的脚，当然看到深色的脚，小羊们知道这是大野狼。少来！你不是我们的妈妈，我们妈妈的脚跟雪一样白。我们不会开门的，不会开门的，不会开门。大野狼很生气，他去烘焙坊买了一袋面粉。回来后，他用面粉把脚整个染白，然后回到门口。现在这样可以了，我要去抓羊了。你们这些小羊们，绝对逃不掉的。但是大野狼忘了一件事，小羊们非常聪明，因为害怕大野狼一直在家门口附近逗留，他们想出一个办法。兄弟姐妹们，我有直觉，大野狼不会轻易放弃，他会试着骗我们的。如果狡猾的大野狼又来，如果我们看到他的脚是白的，我会从门下偷看。如果真的是我们妈妈，就算在门后，我们都会认得它的香味。小羊们围在一起讨论接下来的计划。他们每个都有不同的任务。大野狼开心地带着他白色的脚再次敲门。这次他相信他可以骗过小羊们。孩子们，来吧，我是妈妈，看看我买了什么。如果你们开门，我有礼物给你们呢。看看我雪白的脚，从门底看到了吗？看到没？看到我雪白的脚了吗？小羊们仔细地看着脚，发现这只脚根本比他们妈妈的脚还要大。对，是白色的，但是超大。孩子们，又是大野狼，不是妈妈。来吧，实行我们的计划吧。好的，妈妈，我马上帮你开门。按照计划，大家都藏在不同的位置，一个藏在毯子下，一个在床下，一个在衣柜，一个在烤箱，还有在窗帘后面。其中一个在屋顶，
他们设好圈套了，而且计划非常完美。终于，紧张的一刻来临了。其中一只小羊轻轻地拉开门扣，趁门开之前，赶快躲在客厅的旧大时钟里。妈妈，门开了，你可以进来了。大野狼进屋后，发现什么都没有，他一只羊都没看到。突然，他注意到毯子下有动静。大野狼走得很慢，张开了手准备。他掀开毯子，我抓到你了，小羊！你以为可以骗过我吗？没人可以逃过我的！毯子底下的是小羊大姐，她手上有一个辣椒罐，她朝着大野狼的脸撒辣椒，然后床底的小羊趁机倒了一罐油在大野狼的脚上，地面到处都是油。大野狼的脸、嘴、鼻子跟眼睛都非常痛，地板滑到站不住，摔倒了。大野狼全身都是油，他滚了滚，试着朝门口逃走。救命！救命啊！好痛啊！好痛！有谁可以帮帮我吗？我的眼睛好痛，我看不见了。躲在旧大钟的小羊戳了他的头，用沙哑的声音说：“抓住这只狡猾的大野狼，惩罚他，他该知道欺骗我们的下场。”听到这句话，其他小羊开始丢储藏在冷冻室的番茄。加了油的大理石滑到让大野狼无法顺利逃跑。屋顶的小羊朝大野狼泼了一桶冷水，让他更难逃出门了。最后，大野狼用尽生命跑走。我以为我40年的经验不会被这些小羊整，是我已经太老了，还是他们实在太聪明了呢？傍晚的时候，羊妈妈从市集回来，她为了小羊们的健康，带了很多蔬菜跟水果回家。每只小羊喜欢的都不一样，羊妈妈当然没有忘记仔细的挑选。当她到达家门口，发现地板是湿的。她看看天空，一片云也没有，所以不是下雨。她敲了门，喊了小羊们：“我的小羊们，我回来了，帮我开门。我很累了，手上都是袋子，我有惊喜要给你们哦。让我们看看你的脚，我们看看你的脚。”羊妈妈伸出脚到门底，小羊们立刻知道是他们妈妈的脚，没错。她的声音同样是妈妈。他们毫不犹豫地开了门。羊妈妈一进屋子就吓得尖叫，真是一团乱。地上都是番茄跟辣椒，家具也倒在地上，四处散落。羊妈妈吓坏了。我的天哪，家里发生什么事？这是什么？到处都是番茄跟辣椒，你们没事吧？小羊们一一告诉羊妈妈事情的经过。她非常难过，但也为孩子们感到骄傲。再一次的，她知道小羊们有多聪明。之后，他们一起整理房子，共进晚餐。我聪明的孩子们，我好爱你们！你们今天做得很好，你们彼此互相帮忙打击大野狼，我为你们感到骄傲。有你们这么聪明的小羊们，妈妈好开心啊！她一一抱了他们，跟亲了他们。第二天，他们一起到警察局投诉大野狼，告诉森林警察发生的事。
森林警察称赞小羊们勇敢又聪明，甚至告诉他们将来长大可以加入警察的行列。小羊们听到称赞非常开心。大野狼被赶到很远的地方，他被处罚，永远不能回来。7只小羊们开心的生活，保护彼此，就像他们的妈妈教的一样。从前，从前，在靠近森林的村庄里，住着一个小女孩跟她的妈妈。她的奶奶做了一件红色斗篷给她，因为她太喜欢斗篷了，不管去哪里都穿着，所以大家都叫她小红帽。有一天，住在森林的伐木工人到小红帽家，告诉他们奶奶生病了，你们带点东西去探病吧。因此妈妈准备了药草，让小红帽送去给奶奶。亲爱的小红帽，我帮奶奶准备了药，还有健康食材跟新鲜的蔬菜，请你直接带去奶奶家，不要分心迷路，也不可以贪玩，更不要跟陌生人说话哦。好的，妈妈，我也很想念奶奶，请你把东西放在篮子里，我现在就出发。不要忘记告诉奶奶，我们都很爱她。好的，妈妈，我不会忘记的。然后小红帽出发了。这是个晴朗的早晨，有好多蝴蝶飞舞。他在去奶奶家的路上，一面唱歌，一面跟蝴蝶们跳舞。鸟儿也在森林里歌唱。他紧紧拿着妈妈准备好装满食物还有药草的篮子。路上有好多漂亮的花围绕着小红帽，所以他分心了，忘记妈妈交代的话。他在森林里迷路了。好美的花哦！我要收集一些做成花束，奶奶一定会很喜欢的。在他收集花的时候，他没有发现自己走错路，进到森林深处了。这些花好漂亮，这里的也好漂亮啊！花好香哦。我好像迷路了。当他试着找回去的路的时候，一只大野狼突然出现在他面前。小红帽吓得大声尖叫，篮子也掉到地上了。小女孩，你匆匆忙忙要去哪里？你叫什么名字？你真可爱。大家都叫我小红帽。我带了药、一些食物和漂亮的花，要去探望我奶奶。你不用怕我，我不是坏野狼。来，你的篮子掉了，给你。我只是想帮你的忙。事实上，大野狼想要的是篮子里的食物。他想，如果能够得到奶奶家的食物，就再也不用饿肚子了。他试着跟小红帽当朋友，骗他，真是狡猾的大野狼。谢谢你的帮忙，你真善良。但是我必须得走了，奶奶现在正在等我，她生病了，我要帮她带这些药和食物过去，不然她不会变好。奶奶家距离很远吗？不远，就在前面了，在松树那里，中间的小房子。好的，你就继续采花吧，小女孩。很高兴认识你，保重了。知道奶奶家在哪里之后，大野狼走了捷径，很快的就到奶奶家。
大野狼敲了门，奶奶在屋子里问外面是谁。是谁呀？是我的乖孙女吗？对，奶奶是我，我带药跟食物来给你了。亲爱的，门开了，你可以进来了。大野狼开心地进去了，他抓住奶奶，把她锁进柜子里，并找到奶奶的衣柜，穿上她的衣服，戴上她的帽子跟眼镜，躺在床上盖着被子，等待小红帽到来。这时候，小红帽因为找不到路，而开始放声大哭。我现在该怎么办呢？为什么不乖乖听妈妈的话？她说要专心走路的。一位在森林里的猎人听到女孩的哭声，找到了她。小女孩，你怎么在哭呢？别哭了。我因为采花迷路了，我奶奶生病，我要赶快把药带给她。自己在森林里走是非常危险的，不要害怕，我会带你找到路的。非常感谢你。那我可以问你吗？有看到大野狼在这附近吗？有，他刚刚跟我在一起，他还问我奶奶家在哪里，然后就跑走消失了。天哪，我们要赶快了，在他伤害你奶奶前阻止他。他们快速赶到奶奶家。当小红帽敲门时，大野狼假装奶奶的声音，问了是谁呀？我亲爱的孙女，我等你好久了，门没关，快进来吧。小红帽没认出大野狼的声音，以为是因为生病的关系。好，现在你安全到奶奶家了。我要回森林继续找大野狼，别忘记我就在这附近。小红帽进屋后，来到大野狼的床边，问为什么里面这么黑。因为大野狼把窗帘放下来了。小红帽很惊讶，奶奶因为生病，看起来跟平常不太一样。奶奶，你的耳朵变好大。因为要能听清楚你的声音啊。奶奶，你的眼睛变好大。因为要能把你看清楚啊。你的手也变好大。因为要好好抱抱你啊，亲爱的。还有牙齿，为什么牙齿这么尖？因为要吃你带来的食物啊。当小红帽听到它真正的声音，发现这就是森林里遇到的大野狼。救命！救命！猎人还没走远，又折回来。他用大块的木头击中大野狼的头，让小红帽重获自由。猎人绑住大野狼，然后把它带回森林深处。这只坏野狼，终于抓到你了！森林现在终于自由了。猎人还把奶奶从柜子中救了出来。小红帽，你学到教训了，千万别不听妈妈的话，会发生这种事，都因为不听话。小红帽还有奶奶跟救了他们一命的猎人一起吃饭。奶奶吃了药之后，慢慢恢复健康。而小红帽在天黑前快跑回家。他再也不敢不听妈妈的话了。